起初，神创造天地。
神说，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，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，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和全地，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。Thank you.
先知不但预言了耶稣的降生，还预言他的受难。他被藐视，被人厌弃，多受痛苦，常经忧患。他诚然担当我们的忧患，背负我们的痛苦。因他受的刑罚，我们得平安；因他受的鞭伤，我们得医治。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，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。受痛。
被藐视，他被藐视，好像被人掩面不堪一样，我们也不尊重他。天使加百列奉上帝差遣前往加利利的拿撒勒城，有一位童女名叫玛利亚，即将要嫁给大卫的子孙约瑟。玛利亚，玛利亚，从床上起来。玛利亚，你将要怀孕生子。我还没有出嫁，怎么可以怀孕呢？玛利亚，不要怕，上帝要赐福给你，你怀的孩子是从圣灵来的，他是上帝的儿子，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。